因应洋流台风可能带来的影响，新北市政府在今天上午9点召开防台准备会议，公寮区公所积极响应，区长柯建辉率领所属各单位严阵以待。虽然台风尚未登陆，但公所不敢松懈，相关防灾应变工作已经全面启动，灾害应变中心同步进入戒备状态。我们今天早上9点已经开过第一次的准备会议了哈。那目前公所各群各组也都进入准备的状态哈。那所以相关的人员机具都已经准备妥当了哈。针对沿海可能出现长浪、风强、雨大的情况，公寮区公所今日派员前往辖内重要的海岸线，如福隆、龙门、卯澳等地点进行巡视与劝导作业。现场工作人员也提醒钓客、游客及在地居民，台风期间切勿前往海边活动，避免发生意外事件，并强调防灾重于观浪。那刚才准备会议当中也特别提到说，是因为目前台风过境的关系所以还是会有一些长浪发生的一些机会。那所以还是劝导我们今天所有的乡亲好朋友大家尽可能的话就不要到海边去做观浪那避免如果有长浪发生的时候会有一些生命财产上的一个损害。公寮区公所呼吁，面对台风威胁，居民应配合市府与区公所相关防灾措施，密切注意气象资讯与官方发布的最新消息。防灾准备刻不容缓，宁可准备过多，不可准备不足。期盼全体民众共同守护家园安全，平安度过这次台风考验。谢纯威，公寮采访报道。